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古时候，在一个小山村里面，有一个叫刘天放的人，他是一个苦命的孩子，小的时候父母就双双去世，家里只留下他一人，孤苦伶仃，无依无靠。这孩子从小就能吃苦懂事，小的时候帮助地方的富绅放牛，加上周围邻居的帮衬，勉强可以解决自己的温饱问题。在他18岁那年，战乱不断，村里面的很多年轻人都被抓了壮丁，刘天放也在其中。进入军营之后的刘天放，心里没有心无旁骛，一心只一个想法，就是在军营里面好好表现，以后能混出个人样来。刘天放带着自己的目标，每天训练十分的刻苦，努力提升自己的能力。经过自己不懈的努力，也经过这几年的历练，也得到了上面的赏识，得到了把总一职。一天，刘天放带兵去打仗，在路上遇到2个女的，一位中年妇女躺在地上，另外一个女子抱着一位中年妇女在那里哭泣。刘天放是穷苦人家出身，即使现在当官了，心地也是比较善良的。他知道这2个人是遇到困难了，于是便派自己跟前的士兵过去问一下。士兵过会儿就回来得知，前面是一对母女，是出来逃难的，因为没有粮食，几天没有进食了，母亲被饿晕了。刘天放听后，都是穷苦人出身，便从怀里拿出几两碎银，并将自己的干粮分给了他们一些。女子对刘天放十分的感激，便跪下来给刘天放磕头感谢，并对刘天放说：感谢恩人相助，请问恩人尊姓大名？日后如有机会，小女子定当报答。刘天放说出自己的姓名，然后对女子说：我现在还有军务在身，不便多留，便领军走了。时间一晃就是几个月，刘天放得胜回营。经过刘天放这几个月在外面的战斗，刘天放指挥有方，以少胜多，以最小的代价换来了最大的胜利，带回了很多的物资，全军上下士气大振，上面准备嘉奖刘天放，要给他开个庆功会。就在这时候，外面士兵来报，外面有一女子要见刘天放。刘天放内心不解，会是谁呢？我没有和哪个女子有来往呀。于是便让士兵将这个女子领进来。士兵将这个女子带着刘天放面前，该女子见了刘天放便跪了下来，说：小女子翠花，拜见恩人，上次多谢恩人救命之恩，我母亲在前一阵子不幸病逝，我现在无依无靠，如果恩人不弃，我愿意伺候您一辈子。翠花把话说完，低下了头，等着刘天放的答复。刘天放愣了一会儿，他自己都没有想到路上的一个善举，没想到换回来一个女子的以身相举，内心有些莫名的激动，也让他不知道该如何是好，愣在那里是一动不动。这时身边有一个士兵便接话道：把总，快答应呀，这么好的事情，快答应他呀。身边的士兵都急了。这时候身边的王千户都看不下去了，便说道：天放呀，多好的事情，咱们今天就择日不如撞日，今天咱们就把婚事给办了，正好来个双喜临门，一给你庆功，二给你办喜事。刘天放听到王千户都这么说了，也没有再犹豫，将翠花扶起，送回了自己的营帐。翠花到了刘天放的营帐，简单的梳洗打扮了一下，就这样在军里所有人的祝福下，和刘天放结婚了。婚后的第2天，王千总给刘天放放了几天的假期，让他好好的安排一下翠花。刘天放看军营离自己的老家不远，但安排士兵去把老家的房子重新做一下修缮，再置办一些生活用品，这些都办好之后，便回了军营。眨眼间半年的时间就过去了。刘天放和妻子结婚后，
聚少离多，毕竟军营有纪律。虽然和媳妇两地分居着，但是他无时无刻都在思念着自己的妻子翠花。翠花心地善良，相貌清秀，身材也很好。见过翠花的人没有一个不是夸刘天放好福气的。一天，王千户带着刘天放从外地回来，正好路过刘天放的家门口。刘天放好久没有回家了，非常思念自己的妻子，于是邀请王千户一块去他家里喝茶，正好他也可以回家看看，然后再赶路。王千户也知道刘天放好久没有回家了，也没有说什么，便答应了下来，跟着刘天放回家了。翠花看到自己的丈夫回来，很是开心，但是听完丈夫说就是回来看看，马上就走，心里多少有些失落和不舍。刘天放让妻子过来见过王千户，并给王千户泡了一杯茶送了过来。王千户很客气地接过了翠花手里的茶，抬头打量了一下翠花，发现翠花长得非常的好看，虽然穿着打扮都是农家女子的样子，但是也难掩盖她的美丽。当时在军营的时候，没有仔细看翠花的模样，今日一看，让他心生爱慕之意，心想我也是阅人无数，从来没有见过这么清秀美丽的女子。王千户和刘天放两个人在家休息了片刻，两个人都是依依不舍地离开了。回到军营又过了10天，在附近的一个小村庄闹匪患，这群悍匪天天地祸害周围的百姓，上峰命令王千户发兵剿匪。王千户想了一下让谁去，考虑来考虑去，决定让刘天放去那里驻防剿匪。其实他这个命令是有私心的，安排刘天放的地方离他家非常的远，而且非常的偏僻，这样就可以让刘天放长期在那里驻扎，不能回家与他妻子团聚，这样他就可以有事没事去找翠花，给自己提供更多接触的机会。看到刘天放带兵走了以后，王千户非常的开心，准确的说都快开心的跳起来了。在刘天天走的第2天，王千户就迫不及待地想要见到翠花，于是他就准备了一些礼物，拿着这些礼物就去翠花家了。翠花在家看到王千户的到来，然后手里还拿着东西，女人的第6感立马让她警觉了起来。王千户是自己丈夫的顶头上司，她不好拒绝，只能笑脸相迎，将王千户迎到了屋内。王千户也没有客气，进门就坐在了桌子旁边，然后把礼物放在了桌子上，抬头看向了翠花，笑了笑说道：翠花啊，天放这次带兵出征，路途遥远，离家比较远，这次我过来给你带了些生活物资，你也不用客气，这些都是上面对天放比较器重，把东西收下吧。翠花听到王千户的话，心里也是很开心的，对王千户说道：谢谢王千户，我夫君为人忠厚老实，以后还望王千户多多提携。听到翠花的话，王千户哈哈大笑，说好说好说，然后就和翠花聊起了家常。翠花看王千户一直在和她聊天，也不走，很是无奈，但是她是丈夫的上司，她也不能得罪，只能无奈地陪聊着。慢慢的天就黑了下来，翠花便找了一个理由送走了王千户。晚上睡觉，翠花想着白天和王千户聊天的事，久久不能睡去。她的直觉告诉她，王千户今天不是简简单单过来送个生活物资。从那天以后，王千户有事没事的都会来翠花家找她聊天，唠家长，甚至有的时候还出言调戏。翠花也是一个烈女子，为了能够保住自己的清白之身，将一个匕首放在了身边。王千户用出了很多办法，都没有能够得逞。王千户很是无奈，但也没有办法，因为他知道，因为一个女子闹出人命不值当。就这样，时间慢慢的过去了。刘天放在外面终于用了半年的时间消除了匪患，开开心心的回到了家里。可是他意想不到的是，妻子才见到他，就扑到了他的怀里，大哭了起来。
刘天放问：怎么了？是我这么长时间在外面，冷落了你。妻子哭着说了他外出剿匪，王千户经常来家里调戏他的事情，一五一十地和刘天放讲了出来。刘天放听后勃然大怒，当即站起身来，要去找王千户拼命。妻子拉住丈夫，苦苦相劝，这才让刘天放的怒气慢慢消减。时间又过去几天，王千户拉着几个朋友去喝酒，几个人在外面吃的是酒足饭饱，都喝了点酒，开始聊起了闲客。聊着聊着，王千户就想起了刘天放的妻子，于是就在那里说了起来，说刘天放这小子命好呀，有福呀，居然能娶到那么貌美如花的媳妇。那天说来也巧，刘天放在外面执勤，恰巧路过此地，也非常的巧地听到了王千户在里面和别人谈论自己的妻子，于是又想起他当天刚回来，妻子扑到他怀里的场景，他立马就气不打一处来，于是他拿起自己的佩刀就冲了过去。几个人都听的是哈哈大笑，可是笑着笑着，几个人身边就出现了一个人，都停止了笑容。王千户一看是刘天放，心里太吃一惊，站起身来就从窗户跳跑了。王千户在前面跑，刘天放在外面追。王千户内心是害怕极了，王千户想都不带想的奔往衙门的方向。到了衙门，告刘天放以下犯上，持刀行凶。就这样，刘天放被衙门里的捕快捉了起来，送进了大牢。然后衙门以刘天放持刀谋害上司的罪名判处死刑，秋后问斩。就这样，所有人都听说了刘天放要被斩首的事情。以前不敢对翠花动歪心思的人，也都开始打起了主意。翠花现在也和惊弓之鸟一样，除了探望丈夫的时候出门，其他的时候都是房门紧闭，在家里以纺织织布来维持生计，而且还给自己配备了一把匕首。家里只要有人来，她就一副拼命的架势。就这样，慢慢的也就没有人去骚扰她了。当时在大牢里面有一个姓赵的狱卒，看到翠花对刘天放一直不离不弃，内心也是甚是感动。于是他去找刘天放，说：兄弟，你的案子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情了，估计是很难再翻身了。你媳妇翠花还年轻，家里还有2个孩子要照顾，而且你也知道外面好多人都在打着翠花的主意，我妻子也早早去世了，现在独自一人生活，不如你让翠花退给我，你看如何？我虽然无权无势，但我会对翠花好的，会把你2个孩子当做自己的孩子对待。刘天放看着这个狱卒大哥，内心也很是无奈，但是他也没有办法，他便答应了这个狱卒大哥，会劝劝自己的妻子。通过最近的相处，他也知道这个姓赵的狱卒大哥也是个老实本分的好人，将妻儿托付给他，他也能放下心来。赵狱卒听到刘天放答应了，也很是开心，于是便安排2个人私下里见个面。才见到的2个人，话都没有说就抱在了一块，痛哭了起来。过了一会儿，刘天放将和赵狱卒商量的事情和妻子说了，让他在自己行刑之后嫁给刘狱卒，这样日后也会有个依靠，并叮嘱他以后一定要好好照看他们2个人的孩子。翠花听到刘天放的话，哭得更厉害了，哭着说：你是因为我才开罪的王千户，你如果被斩着了，我还如何苟活于世？刘天放着妻子的话，着急地说道：我死了，你也跟着去了，那咱们的孩子该怎么办呢？他们已经没有了父亲，你还想让他们没有娘亲吗？我小的时候就是孤儿，我知道孤儿有多苦，我不想让他们像我这个样子回下去。翠花在回家的路上一直在考虑这个问题，可是她思来想去之后，还是下定决心跟着刘天放一块去。于是回到家中，抱着2个未成年的孩子，对他们说道：爹爹和娘亲最近要出一次远门，带着你们不方便，
为了你们以后能够生活，我暂时把你们寄养到一个好人家，你们2个以后要好好听话，不许气人。2个孩子听完母亲的话，大哭了起来。第二天一大清早，翠花就带着2个孩子来到了集市上，3个人同事都跪在了地上。翠花在2个孩子头上插上了一根稻草，不一会儿的功夫，周围围了很多的人，但是没有一个人愿意去买这2个孩子。翠花看着这么多人都无动于衷，拉着孩子不停地给大家磕头，翠花的头都被磕破了。最终有一个好心的妇人实在是无法看下去了，便说道：这2个孩子我买下来，我们家城东是做卖酒的，假如哪天你想要孩子了，你就过来找我，然后再将孩子领走。翠花听完不断地给这个妇人磕头表示感谢，然后抱起2个孩子，对他们说：等爹爹和娘亲把事情办完，就来接你们，你们好好听话。说完这些，翠花就把2个孩子交给了这个妇人，转身头也不回的就离开了。2个孩子边走边哭，嘴里都喊着娘娘，听得路边的人无不伤心落泪。翠花拿着刚才妇人给的钱，去买了丰盛的酒菜，送到了大牢里面，和丈夫见了最后一面，见到丈夫，再一次扑到了丈夫的怀里，大哭了起来，哭了好半天。翠花开口说：我从今以后要去一个大户人家做活了，可能接下来的日子我无法来看你了，你要自己保重。说完这些话，翠花就大哭着离开了牢房。从大牢里走出来以后，她就直奔着河边走去，到了河边就坐在那里痛哭，哭了好半天，然后才站起身来，往河中央走去。就在这时，一个过路的书生看到有人投河自尽，二话没说就跳进了冰冷的河里救人去了。他将翠花从河里救了上来。翠花看自己跳河自尽没有死，回到岸上的她使劲地哭，书生看着她也无奈，只能默默地身边守着，怕她再次想不开跳河去。翠花哭了好长时间，终于停止了哭泣。书生这时才问她自尽的原因，翠花便把事情的始末和书生说了一遍。书生听完后很是气愤，于是便说道：简直是岂有此理，这世间还没有王法了。书生冷静了一下，又对翠花说道：你也真是糊涂，你今天要是投河自尽了，你孩子以后该怎么办呢？你的丈夫的冤屈谁来申诉？听完书生说完，翠花很是无助地说道：我一个妇道人家可以做什么？我无权无势，当今世道官官相护，我能拿他们怎么办呢？书生说：我听说最近上面新下来一个知府大人，就是为了平冤而来，我帮你写好状子，你明天一早拿去县衙告状。就这样，翠花就跟着书生往家走去。到了书生的家，将丈夫的冤屈和书生仔仔细细地说了一遍。书生将状子写好，交给了翠花。第二天的一大早，翠花就拿官状子到衙门门前击鼓鸣冤。翠花被衙役带到了堂上，对着县令诉说着自己丈夫的冤情。县令很是同情地摇头说道：翠花呀，不是本官不想帮你，只是你丈夫得罪的人是王千户，而且还是提着刀去杀他，我也是没有办法呀。翠花在大堂上不停地磕头，县令看着也很是无奈。就在这时，衙役过来报，说新上任的知府大人已经到了后堂，让县令马上去见他。县令得知知府大人来了以后，也顾不上堂上的翠花，急忙向后堂走去。过了一会儿，县令再次回到了大堂上，对翠花说：你丈夫的案子我已和知府大人说明，知府大人会重新审理，如果是你的丈夫持刀行凶这事另有隐情，他会上报朝廷，此事重新决断。后来经过调查，案情的缘由也都弄清楚了，于是知府大人将案件的情况上报了朝廷。朝廷非常同情翠花的遭遇，
也非常佩服他对于爱情的执着，对此案做了改判，宣布刘天放无罪释放，同时罢免了王千户的官职，家产全部充公，永不录用。同时县令也受到了一定的牵连，这两个人对于他们自己的行为也都付出了代价。虽然刘天放被无罪释放，但是他还是因为他当时的冲动，被免去了职务，成为了一个普通的士兵。对于这个结局，刘天放夫妇也是很满意的，于是他和翠花一起接回了自己家的孩子，过上了一家幸福的生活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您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